样的瀑布喷泉你见过吗？简直太漂亮了，它居然是利用废弃的塑料瓶做成，放在家里客厅真的是高端大气，让人伸手叫绝。接下来就告诉大家制作方法。首先找来两个塑料瓶，把一个塑料瓶从中间位置切割成两半，随即把另外一个塑料瓶底部侧面打孔，在瓶颈处也需要钻出口，注意看视频操作细节。随后把小塑料管切割修整出一段，安装在塑料瓶底部，接着裁剪另外一个塑料瓶，打出圆孔，把裁剪好的塑料管安装在塑料瓶颈位置，用一节软管穿接在塑料管上，打上胶固定，随即安装在塑料瓶侧面，把所有裁剪好的塑料瓶全部对接起来，放上一些塑料状的植物，接着安装一个3伏的微型水泵，再准备一个12伏的适配器，把它和水泵电源线对接起来，接着倒水在塑料瓶里，一个漂亮的瀑布喷泉就制作完成了，放在客厅非常的高端大气有档次，有喜欢的请点赞关注，每天分享更多有趣的发明。